您现在收听收看的是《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是由公民行动影音记录资料库独立制作。我们透过人物的专访、议题的整理，还有新闻的回顾，带大家去了解一些争议性事件背后值得我们要去关注的议题。然后我们在看这些议题的时候，不是只有看热闹，还能够看门道。我们有 Podcast 频道、YouTube 频道，欢迎大家能够订阅、收听、收看。当然也期待你可以透过捐款的方式来支持我们，透过群众的捐滴力量，可以让独立媒体走得更远、更好，做更多的报道，做更深度的讨论。今天在节目当中要来跟大家谈这个议题，我相信常看我们、听我们节目的朋友应该很清楚的知道，我们非常关心台湾的媒体的公共化的这个问题哦。那在之前也曾经去检讨过这个公司董事会的争议啊，或者是公司的这个裁员的问题，是不是有太多过度的依赖了这个政府的这个相关的采购案等等哦。那公共电视独立性跟它能不能够做出好的节目，我想也是很多的国人都很期待的这个部分。那最近这个公示法哦，又要修法，我想又要修法，就是这个修法已经讲了很多很多年了哦。那但是这一次行政院把这个修法的版本呢，送到立法院哦。那这个其实这个过程当中又是一个我们必须要去关注的一个面向。所以今天的节目当中就要来跟大家邀请到的是公共电视的董事长，也是我们的老朋友胡元辉，胡董，胡老师，你好。中祥老师好，各位听众、观众朋友，大家好。OK， 好，非常谢谢胡老师来在我们的节目当中跟我们一起讨论这个议题哦。那我想，这个公示法从胡老师过去在担任总经理，或者是在担任学者，或者是现在担任董事长，都是一个非常非常关注的一个面向哦。那在今年一月的时候，这个公司董事会无意通过了公共电视法修法的政策建议哦。那公共电视的董事会是为什么会提出这个修法的建议呢？那公共电视在现在的经营的状况有哪些的困难，或是哪些的问题是跟现有的法律是有关系的？好，因为公共电视的董事会认为说，既然我们是一个重要的公共媒体的代表，那作为一个董事会的这个代表，我们当然应该有责任就公共电视长远发展所需要的法制化的基础来进行讨论。那事实上，过去公共电视历届的董事会原则上也都会关注公示法的修法问题，因为发现公共电视如果没有一个好的法治基础来支持的话，很难走得更长远，也且走得更好。所以这届董事会一成立的时候，其实我在这个议题上也跟各位董监事们一起沟通，那大家很快的就认为我们应该掌握时机提出法治化的一些建议。那不过因为时间也很赶，再加上过去如果提出一些具体的修法条文的处理，实质上比较难以应变，就是整个在立法过程中所涉及到的问题，所以我们大家就觉得我们是不是用一种政策建议，把一些重要的议题用原则性的方式来加以处理，这是我们这次政策建议书提出来的一个背景。所以不是一个直接的提法条，而是提出一些政策建议的这个修改的方向。那我们知道，这个其实当公共电视提出没多久，一月份提出嘛，那三月的时候，三月三十号，这个行政院就通过了这个行政这个所谓的行政院版的这个公共电视修法的这个草案哦，这个速度其实是蛮快的哈，就是跟过去比较起来。那这个行政院提出来的这个草案跟你们提出的这个政策建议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哦？那其实让我比较更好奇的是，其实民进党在过去执政的时候也不断的要去提出这一个所谓的修法的草案，那可是至少在五年前吧，好，至少经历了三任的这个文化部的部长也都做出类似的这种声明，或者是也看到他们在做这样的动作，可是一直都没有通过行政院的草案。那为什么这次会比较快速的通过？是你们给予他们什么样的压力吗？或者说他们觉得说，哇，这个公共电视的问题必须要赶快修法来解决？是，的确是这样，就是在民党这次的几年内，一共三位部长其实都对公共电视法有所关注，而且分别都提出了修法版本。那不过很可惜的就是，在过去两任部长任内所提出的修法版本，据我们了解，就是在内部的政策共识上好像并没有办法能够达成一致的意见。然后第二方面就是在一些环境的考虑上可能也有一些顾虑。那么这一次就是我们发现一方面有
不少的立法委员都很关心这个地方。那第二方面就是，其实在李永德李部长任内所提出来这个修法版本已经在行政院做过两次以上的讨论，大致上得到的一些共识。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就发现时机很紧，那也文化部新任的史部长也感觉到时机很紧，所以在双方都有共识的情况之下，我们一月份完成了这个修法政策建议，二月份的董事会确认了相关的细节之后，我们就正式对外发了一个新闻稿。文化部新任的史部长看到之后，那虽然过去我们也有一些沟通，但是在这样一个政策建议书提出来之后，就让文化部也更觉得需要来加快这个有限的立法时程。那因为我们知道下个会期就是立法委员要进行改选，那事实上不会有太多的时间来审查法案，所以如何掌握这个会期的时间变得很重要。那我们也很感谢文化部跟行政院在这段时间里面能够重视我们提出这个政策建议书，而且很快的在李永德李部长的版本上做了增修，然后很快的就能够获得行政院支持来通过。可能主要的背景是这样。这个也许我们待会会谈了，因为我们知道台湾的立法院是届期不连续啦，就是这一届的提出的法案如果没有审完，那下一届就从头开始。可是我们知道这一届可能已经是最后一个会期了，明年就要选举，那到底能不能在这么短的时间通过？我自己是有很多的疑惑，那待会也许可以谈这个部分哦。那我知道你们这次提出来的这个法案，其实这个政策建议包括几个部分啊，例如说可能比较小的一点是什么？以前公共电视永远普及嘛，可是永远普及事实上有很多的节目是不能做。我自己在审过这些内容的时候，就发现，这个其实是一个很棒的文化艺术，但是它可能因为漏点或者怎么怎么样，所以它没有办法播出。所以这是一个提出来的。那另外一个可能是，也是可能对很多人比较小，但是对公共电视员工比较大的一个面向，就是有关于公司的董事会是不是有员工董事的代表，这员工董事或者工会董事或员工董事他是怎么样产生。那另外可能就是在公共电视本身的定位的问题，这个定位的问题就是族群频道还有这所谓的国际传播的这样的一个频道，那他到底是一用过去的标案的方式呢，还是他直接明确赋予在公共电视法里头哦。那再来一个比较引起大的这个争议跟关心的，大概就会是在经费上面。经费以前就是有9亿的这样的一个限制，那这个限制其实你们希望能够取消，而能够去随着物价或者其他的方式实际经营上面来做调整。那还有一个可能更大的争议的地方是哪里，就是有关于这个公共电视董事会的选任哦。那原本是3/4非常高的门槛，但是你们期待这个选任的过程，这个组成的提审会它是可以降低门槛。那最后一个就是有关于华视的角色跟定位哦，待会我们会针对这几个部分再更详细的讨论。不过行政院所提你们所提出来的修法建议，行政院有照单全收吗？或是哪些东西他们其实反而觉得不是那么急迫性要去处理的？是，谢谢这个管老师刚才就整个立法的内容做了一个很扼要的说明。那我也很简单的来比较一下这几个版本。那公共电视提出来这个修法政策建议书一共有8个要项，那这个8个要项跟现在的行政院版本的差别大概是主要是有3项。这3项是我们提出来之后，那么在原来李永德李部长的修法版本中没有的，那么这次很快的呼应了以后加上去。那第一个就是刚才这个钟翔老师提到，是不是我们应该全时段都是普及的规定，那这个我们改成分级，那这个文化部也接受了。那第二个就是闭载，我们希望能够公共电视的频道能够在这个 cable 有线电视系统还有其他的类似系统上能够闭载，这件事也被接受了。第三个是一个比较是作业程序上，就是有关我们的这个成果报告到底是应该经过监察我们的监察人会议，还是要经过董事会议的顺序，那这个为了符合财团法人法一致性的规定，我们也做了修正。这三个是我们所提出版本里面在原来的李部长的版本里没有的，那这一次是部长把它放进去了。那么这里面一个我们提出来的就是华视的这个部分，这次因为好像政策共识没有形成，是行政院版没有放进去。那其他几个重要的部分是我们认为常年来关注重要的议题，这个在无论是过去的版本当中都有加以处理，那但是处理的方式未必完全相同的。比如刚才提到的我们的董事会的组成方式，我们的费用将来
特别是很重要的，我们一些现在以限制性招标或补助案所处理的，像客语台、台语台、台湾 Plus 国际英语频道这些部分，我们将来就完全都以捐赠的方式，同时往上打开这个天花板，九亿的天花板这件事情，我们是在这个条文中，倒是大家都有共识，都放进去的。所以像这一类的条文，的确是我们整个版本上，我们很期待有共识的部分，大家都能够在立法院获得支持。我想我们接下来就来继续谈谈刚刚谈到的那几个修法建议的方向，其中有几个是一个比较长期大家所关注，甚至有一些争议或是不同意见哦。那我想第一个大概就是公共电视的董事会的这个选任程序哦。那以现在的这个法规，就是由行政院提名嘛，这提名当然他可能收集各方面的资料，然后行政院文化部来组织，然后行政院提名，提名之后呢就会交给立法院哦，立法院他就会依照政党比例去组成一个提审委员会，那这提审委员会大部分就是我们的所谓的社会贤达。可是呢这个过程当中哦，更重要的是说这个提审委员会必须要四分之三通过，那这个四分之三其实是一个非常高的门槛哦。那但是因为这个门槛很高，所以在过去就常常会出现一种状况，就是公共电视的董事会它是选不出来哦。所以例如说第五届呢，就是第五届就延宕了这个968天，第六届就延宕了稍微少一点点，没有应该少很多，58天。第三届呢，哇，这个就是第二名，就是第七届是第二名啊，就是所谓的966天，就差不多快三年的时间哈。那所以就会觉得这门槛是太高，所以就开始这个把希望，很多人都希望说，那要不要把四分之三改成三分之二？那的确，这一次行政院的版本是把四分之三改成三分之二。可是我一直觉得四分之三改成三分之二当然是比较容易通过，但是这个争议它就会因此而不见嘛？因为我们知道，其实这个常常是背后是朝野的角力啦。那只是说那个角力比较困难或者比较简单一点，所以它根本的问题是在于，这个到底朝野怎么去看待公共电视董事会的态度嘛？所以我们过去也看到很多的过程当中，其实要给他过就过，四分之三也是可以过啊。然后呢，不给他过，我想到了二分之一或三分之一，他可能也不会过。这个真的能够解决这样的一个争议的问题吗？好，也许我们可以这样来说，董事会为什么受到大家重视？当然，一方面有它的政治考虑，但简单来讲，一般国家的公共电视，它的董事会是代表国民的一种决策的组织，所以大家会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决策性功能的单位。那但是它的董监事怎么组成呢？这就有问题。那目前来看，我们的争议里面以及这次的修法来看，大概有两个部分是有共识的，所以应该没有太大问题。第一个就是把现在的董事会组成从上限的21人调降为15人，因为觉得这样的一个董事会比较有效能，好运作上，那这一点我想可能各界的共识比较大。那第二个就是员工董事的产生，那么大家觉得从产业民主的角度来看，我们应该增列员工董事。那事实上虽然现在就已经有员工董事，但并没有入法。好，那其比较可能会有争议的就在于到底怎么样去产生这个董事们的这个审查门槛。那的确就诚如这个朱安兄所谈的，那社会上大概有三种意见。第一个意见就是说，那我们是不是就不要有审查小组，好，那直接由立法院来审。有些国家事实上他可能是立法院，或者是有些可能是行政部门直接提名嘛。没错，对，给他，因为特别是内阁制国家，那他这个多数党主政，他提名以后依照一个公正的程序提名，他就直接是，不一定经过国会。不过也有的国家，比如像澳洲，那他的公示是要经过国会。好，不过说回来，就是那这个到底直接由立法院来处理，那很容易就回归到立法院一般议事规则的二分之一。所以有一部分人认为，就是就算是维持审查小组，我们也是二分之一，这个就可以处理。那另外一部分主张认为四分之三是很好的理想，代表全部的，可以说高度的共识，高标准，哎，高标准，应该是全球的高标准。到目前来看，几乎是没有错，是真的看不到这样的一个设计。不过我们要务实来问题，就是说，因为这个法制的修改其实是随着现实的状态而去应应，我们必须承认，就是刚才庄中球是讲的几次的实验，这样的理想到底能不能够实践？那所以四分之三会被认为是一个蛮高的门槛。那如果我们这样来看的话，如果大家对二分之一有疑虑，那是不是三分之二成为一个可行的考虑方式？那这一次我们的公司董事会比较特殊的就是说，事实上在
任命的过程中就已经有政党提名这样的一个方式，所以从某个意义来讲，这次公司的董事会就是一个比较像是一个跨党派的成员的组成。那这个跨党派代表组成呢，我们的讨论过程中坦白讲，三分之二的共识倒是很快就达成，因为大家也体认到到底过去这个四分之三有困难，那是不是一下子修到二分之一大家又有疑虑，那是不是我们先从相对可行来实验看看三分之二，这是目前这样的一个做法。那到底三分之二会不会真的就让董事会的选举产生一个比较正面的作用，这恐怕还是要靠实践中的情况再来做一些评估。嗯，那这个当然从四分之三变到三分之二，照理讲它应该会比较容易选任啊，但是这个比较容易选任会不会反而变成是比较容易控制呢？就是四分之三它都是在控制的，我们可以看到过去的争议就是有些的不管谁在野啦，在野就是说我就是要卡你嘛，那卡你当然就是某种的政治上面的控制，或者是说是提名的人也会想要去提出他的人，那这个提出他的人那有可能是社会贤达，有可能是专业人士，但是也有可能是他比较能够信得过或者是能够去听这个政党说话的人。所以在过去做这么很高的标准，当然一部分是在所谓的真的高标准，一种道德上面的高标准，另外一部分他其实也是在透过某种的制衡来去让这个公共电视的董事会的独立性或者公正性能够被凸显出来。那如果把它降低下来，也许会有一些人会觉得说那会不会反而是更好控制呢？那 要不要干脆改成就是那干脆你执政你提名，然后这个朝野啊，这个所谓的政党政治就是责任政治更清楚，可那边瞧来瞧去也是瞧了半天，然后最后还是被控制啊。是，的确是有很多种不同的角度可以来思考这个问题。不过我自己的角度是这样来看待，就是基本上来讲，作为一个公共媒体的独立自主，其实最重要的支持在于整个是不是这样的一个文化传统能够生根。生根是两个层面，一个是在社会生根，也就是我们的公民都觉得我们需要一个独立自主的公共电视，所以如果公共电视有一些偏颇，它就会产生压力，那这个是其实很重要的一个监督力量。那另外一方面是在我们的政治文化里生根。那坦白讲，以我自己个人的观察跟参与来看，我觉得相对而言，公共电视在整个政治生态里面的确已经产生了某种程度的独立自主的这样的一个传统。你说非常非常的独立自主，我不敢讲，但是在一定程度上，我觉得政治人物他都会说公共电视是独立自主，所以我们不能够过度的介入。所以像这样的一个传统，其实我觉得公共电视二十多年的历史里已经在台湾的政治文化里某种程度生根，我觉得这是最根本的保障。那另外一个部分是还有其他制度，这些制度性的设计我觉得会有效的来达成这个方面。比如我想这个钟祥老师也很清楚，我们的管理阶层必须跟新闻部的同仁签订专业自主的公约。那换言之，新闻部就已经形成一个很稳固的传统，是 even 不管你是董事会怎么改组，我们也不能够再随便介入个别新闻的处理。所以像这种形成的一些相关的制度，我觉得其实也是一种达到您刚才谈到希望能够达到独立自主目标的一个重要的制度性的保障。所以如果我们这样看，不必完全把独立自主依赖于董事会的人数的门槛，而是有其他稳固的文化传统加上其他配套的制度设计，我觉得在某种程度上还是值得去试试看。那也总是要解套嘛，你不能说四分之三这个问题一直卡在那里。您刚才提到有两次900多天，那是几乎快连任一届，所以这是一个大家必须面对的问题。所以我想没有一个制度是完美，但是相对来讲，我们可以从实践中去找出一个比较适合那个生态下的暂时的一个设计。所以董事长会觉得说，我们现在的政治文化相对跟过去比起来是成熟的，或者是在社会里面的公众公民对公共电视的认知跟过去也是比较成熟的，所以他会有一些政治人物他可能会有某种的自我的这种警示，他不肯去做这件事，要不然会被他骂。那民众就一旦当这个社会里面会有一些当这个政治力要介入的时候，民众他是会反弹的。那一部分是他的内部嘛，内部的这种所谓的管理机制如果做得好，这个独立运作的机制做得好，这个问题其实也不用太过于担心。那另外一种可能的做法就是怎么样去开放所谓的公共监督好了，例如说过去可能有包括这个所谓社会价值评量，然后他会有定期的跟大家有些互动，那民众的意见可以进入到公共电视，或者是说公共电视他可以经过的某种的第三方，在欧洲国家也都会是如此就是可能国会或是其他的这种所谓第三方机构回过头来去监督公共电视的表现，这会不会也是另外一种可行性呢？
是，这的确非常重要。就是说我们在一般讲所谓国会监督或者是独立机构的监督之外，我们如何让公民社会发挥公众监督的力量，这个机制是很重要的。所以大致上公共电视运作的这几年来，它慢慢形成了几个所谓公众监督的机制。第一个就是所谓的定期的在各地方举办这个公众之间的互动跟座谈。那这个部分呢，我发现说哎，好像有形式化的取向，所以我们现在进一步的期待所有的这些咨询结果必须有效的被整理，而且提报董事会，而且要回复提案的当事人。我觉得这样这个制度的演进就很重要。另外一个来讲，就是我们也有一个公共价值评量机制，这也就是透过各种方式的质性跟量化的调查来掌握到底民众的意向是什么。那这个机制我们这一次也董事会也把它继续的推演，而且由我们董事去强化它。我们希望透过这个机制能够有效的了解一般大众，无论在特定的事情上或在一般的政策原则上给我们的一些想法。那在这之外，我们现在希望能够继续强化的包括两个。第一个就是我们希望建立线上参与，也就是说我们大概预计，如果机制设计的妥当的话，我们大概从下半年开始，我们就会开放这种线上的公众参与机制。我们还在设计当中，我们认为既然是已经在数位时代，我们不能够只是讲实体啊，这是第一个层面。第二个，我们希望慢慢的将来在节目产制上面也能够逐步的强化这种所谓的公众互动跟公众参与。所以我们的确认为，当一个机构扩大的时候，有效的公众监督会让这个机构它的无论是它的效能的提升，或者是它的公正性或者它的独立性能够被确保。我觉得这蛮重要，就是它不是一个纯粹的法规的问题，它是一个政治文化或者是一个内部管理的一个问题。这个管理它是不是够开放，或者是有更多的公民参与，它才有可能去抵挡或者是去削弱这种所谓政治力量的干预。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再回过头来再请教这个胡董事长，就是有关于在经费的部分哦。过去因为九亿的这个经费卡住了公共电视的发展的可能性，也使得就像我说，我就会觉得公共电视常常变成打工仔，他必须要去接各式各样的案子。那这个它的独立性跟自主性，它某种程度上面就一定会受到，就有可能受到影响哦。可是现在的这个经费解除了，可是经费解除之后，就代表公共电视会做得更好吗？那或者说经费解除了，那会不会公共电视越来越庞大？很多人说啊，公共电视那么庞大，管不了了，那怎么办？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再回过头来讨论这相关的问题。欢迎再次回到灿烂时光会客室节目的现场，我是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是由公民行动影音记录资料库独立制作，我们透过人物的专访、议题的整理，还有新闻的回顾，带大家去了解到一些争议性事件背后值得我们有关注的议题。我们有 Podcast 频道，有 YouTube 频道，欢迎大家订阅、收听、收看。当然，很期待你透过捐款的方式来支持我们。透过您的捐款，我们才能够走得更远、更好，做更深度的报道以及讨论，让我们一起听见微小的声音。今天在节目现场跟大家一起聊天的是公共电视的董事长胡元辉，胡老师你好。你好，大家好。谢谢胡老师。我们在上一段的节目当中，胡老师也告诉我们这次修法公共电视为什么会主动提出的修法建议，以及行政院的版本有什么样的不同，也针对了在这个董事会的组成做了一些讨论。那另外一个部分其实就是我们要来谈的是在经费的部分。那其实在过去这个公共电视的经费本来是更惨的，因为在过去国民党主政的时代，就是公共电视他给你一笔钱，然后要逐年的递减，递减到最后大家受不了了，就是觉得有点荒谬，所以这个立法院就修法说好吧，那我们就每年给个九亿。可是实际上面公共电视变成公广集团，就算不是公广集团好了，公共电视本身要运作一个电视台，特别是它的人事的成本或者是它的制作的成本都很高。那
这个其实九亿根本就不够用，所以他又要去包这个客家电视台，他可能还包括这个台湾 Plus 等等哦，还有包括现在还有台语台，所以呢，政府就用所谓的这个所谓的限制性招标，或者是用其他的这种委办的方式啊，当然他还有很多这种政府的一些这个经费也会投入到这个公共电视的预算里头、哦、经费里头哦，所以算一算，我自己在看历年来的公共电视的财务报告，大概也要二十几万嘛，哈、哦。那但是这个九亿实际上不够，但是其实政府也知道不够啦，但是他就用各式各样的名义来给你，所以这次把法规改了，就是九亿没有了哈、哦，然后他会随着这个年度的这个运作跟这个年度的计划来去做经费的编列，那看起来是把这个掐住经费、掐住发展的这个门槛给拿掉了。可是按着年度的计划去编列，按照年度的预算去编列，这个会不会使得公共电视又面临到另外一种新的不稳定的状态？甚至这个会不会变成是，哎，立法院就觉得说，啊，你这个年度预算有问题，你的这个年度计划不 OK， 那你要加上什么什么东西，我才要给你钱？又开始在画帕拉肯，就像过去林义士曾经冻结公共电视预算一样。那其实也不是只有林义士冻结，很多人都冻结过了哈。那这个你不担心这个问题吗？虽然钱好像是可以变多了，然后没有那样的一个这个高门槛，那可是实际上呢，实际上面公立法院会不会变成是另外一种的控制呢？对，在怎么去定这个经费的这个条文的时候，的确是有很多种不同的想法。不过我们大家都会同一件事情，就像刚才钟翔老师讲，九亿啊，二十年前的九亿，对，现在九亿，那简直差太多了。我们都很清楚，现在全球的这个公共媒体里面，如果是靠执照费，也就是人民直接缴费用给公共媒体的话，如果你把它冻涨，其实它就必须面临裁员的情况。 BBC 就是一个实际的例子，它现在已经裁了几千人了。嗯，好，所以这是一个实际的问题。那从现在来看，诚如钟翔老师讲，我们去年的整个经费大概就达到25亿多的规模，好，那这几年因为随着业务的增加，以及在政府透过特别预算对于公司的支持，那我推估今年大概也已经到超过30亿了，好，那这主要来源在于公共电视本身之外，我们附加任务就是有公共电台语台、客家台、台湾 Plus 国际英语频道，以及其他透过特别预算来的经费。那这些费用要如何去确保？因为本身来讲30亿也不够多，因为我们看其他国家，比如说这个 BBC 大概也就是到达2000多亿，那么 NHK 也在1900、800、900亿，那我们当然不是要去追求这样的一个量的增加，但是至少的经营需求，比如说在一个现在的状态至少要被确保的情况下，这个是非常重要，那我们还希望能够向国际先进的标准来看齐。好，那条文的设计上来看，的确是拿掉了天花板，可是呢，从某意来讲，是不是有没有一个所谓的保障的地板呢？好，我们是这样看的哈，如果你还有更好的设计也不错，比如说李永德部长说他的版本提出来是说，以最近好像是几年的平均值作为下限，好，就大概类似这样的文字，所以他是用物价的概念去做调整。而不是看预算跟你的年度计划，因为这两个是不同的概念。没错，没错，对。但是基本上来讲，它是确保这个之后，当然也就是根据你的年度计划来进行处理。那我们这一次看到行政院的版本里面是没有这样的设计。不过我们都知道，在立法的过程当中，我们看的很重要的是立法精神跟立法理由哈。那么在这次立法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的它的这个版本里面对经费的需求哈，有几个相关的条文是加以处理的。譬如说，它有讲说有关于族群频道的经费必须要加以保障 ，OK， 而且要专款专用。那在这说明里面，就显然对族群频道的经费似乎是不太容易去做调整。另外，在整个经费里面的有关那一条，就是我们将来是不是要随我们的年度工作计划来加以检讨跟调整的部分，他在立法的说明里面非常清楚的宣示，他说啊，公共电视每年政府给予9亿元的捐赠，早已不足支应其营运所需。更造成公司经费长期面临经费不足的情形，这是一点。
那后面他又提到我们有新增多项业务，现有预算更显不足。那甚至他又加了一句话，就是为了稳定他的年度经费来源，而且扩大公共服务范围，提供国民适切的公共电视服务，哎，我们需要如何如何来提升他的费用。所以这些立法理由，我相信一般来讲我们都很清楚，当你的政策必须对你的立法条文做解释的时候，那这个时候立法说明就是非常重要的依据。所以我当然希望善意的相信这是一个基本的保障。好，不过即使如此，我还是当然会想，立法院如果我们的立法委员们有更好的设计，能够让公共电视得到基本经费的保障，同时能够逐步向国际先进的标准看齐，这仍然是我们董事会的期待。国际先进的标准是什么意思？就是他们的经费的，当然不是那个数额啦，好，是包括他的给付的或是这个捐赠的标准是什么，或是捐赠的方法是什么。我们基本上最想要认为采行的一个参考标准，就是每一位国民为公共媒体所做的付出，不管你是用政府的税金的方式来编列预算，或者是用执照费的方式直接给的公共媒体，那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好的方式。因为相对来讲，你说一个绝对金额，那个国家可能比较大，或者它的历史传统，这个就很难去完全评比。那如果我们用每一个人为他的付出，而且依照现在的情况来看，相对来讲就比较客观。那从这个角度来讲，我们知道比如说像日本的 NHK， 英国的 BBC， 大家比较熟悉嘛，好，那他们都是由人民直接付费给这个公共电视，那他们的费用都在1500块到2000块之间台币。那我们以现在来看，如果早年的9亿大概就在这个50多块，那39块，那现在如果加上我们的30多亿呢，其实也不满百。好，那你可以看到这样的费用跟我们刚才谈到的这样的一个规模其实有相当差距，所以我们想至少我们保障现有，而且要逐步的去看齐，所以我们会根据我们的年度计划来跟政府争取。这个是一个蛮有趣的，就是这个回到一个概念，就是说文化权利的概念啦，就是我们会有一个基础在，而不是你只有纯粹的表现，就是你的表现，你的计划书可能是一个部分，可是人民或是公民他应该要有的文化权利，每个人他应该有多少文化权利，特别是在影视厅的权利，或是政府在于所谓的提供人民好的或是多元的这种文化的这种使用的权利，那这个就是刚谈的那个概念嘛，再回到那个个人的身上来去做一个计算的标准，所以他应该有很多的计算的标准跟可能性，而不是说啊，我觉得你提的好不好啊，或者怎么怎么样，那个单一的标准反而有可能出现我刚刚提到的这种可能政治力的会用很多主观的方式来去干预的这个问题。那这个客观的标准是什么？也许是在这个修法过程当中，虽然行政院没有提出来，那可能还是一个可以在游说或者其他的方法来去补充这里的不足哦。那当然，刚刚也谈到了一件事情，就是有关于族群频道的部分，就是族群频道过去都是用委办的方式，或是用某种的这个招标的方式，限制性招标的方式，然后让公共电视做。那其实政府也给你这些钱，可是呢，今天就给你，那它就会出现一种不稳定的状况，而且有时候就是它可能只有两年，这两年之后有没有这个政策改不改变例如说台语台，它可能就会面临到这种很尴尬的这种状况嘛，所以把这个钱放进来，相对之下是。会之后是比较好的可是我觉得这个问题除了是比较明确的界定这个公共电视的这个经营的营运的目的跟范围之外，但是还有一个从这件事情衍生出来，就是刚谈到的这些所谓的经费的问题，就是说会不会还这些委办的问题会不会出来，或者是这一些刚刚谈到的这种标案的问题会不会出来，那公共电视好像也不可能不去做这件事情，可是做这件事情会不会又变成是一个打工仔呢？这个在内部的制度上面有什么样的办法可以去避免这个问题发生吗？好，首先呼应一下刚才庄阳老师讲的，就是一个文化公民权的概念，从这个角度去出发，的确是我们很关怀的部分。那从这里来谈经费，的确也是大家必须着重的地方。那从整个经费角度来讲，比如说像我们的多元族群的服务，那过去所谓的限制性招标的方式去处理的意思是，所谓招标案它不是采取捐赠的方式，也就是所谓的主管机关在相对的程度上它具有政策介入的空间就跟权力就比较大。那我们透过现在一个新的修法让它变成一个捐赠的概念，意思就是它就必须遵循公共电视法第13条规定的，它是属于国民全体
那它的经营公共电视就是独立自主。那特别是这次行政院版的规定里面也讲到了这一点，就是说族群的服务在公共媒体里面必须保障它的族群主体性，而且尊重它的独立性。所以我想行政机关也考虑到这件事情的确是需要在经费的稳定之外还要尊重这族群的主体跟这个主体性的必要。所以从整个角度来看，我想第一个透过这样的经费，类似我们刚才讲像族群服务这样子能够走入一个比较正轨的方式，这个的确对于将来公共电视在评估自己的业务项目的时候会觉得有一个稳定的支持在那里，相对来讲就比较不会产生刚才钟翔老师所谈到了我们是不是还会去需要花费很多不必要的事物的力气，然后来去造成我们本业上经营上的这个困扰。那第二方面来讲，当然我们还是会理解作为一个公共媒体来讲，我们如何让自己变得有效能很重要。比如举一个例子来讲，让我们的 content 一方面能够满足国民不同阶层国民的需要，又带具有它的品质或者有它的潜影的功能，但另外一方面我们也考虑到某些东西我们是属于必须要是可加观赏而且具有国际销售能力。那从这个角度来讲，我们希望我们自己能够是跟整个影视生态圈变成一个共创共荣的，也就是说我们不是单独要把公共电视推在前面，那它是一个活水，大家一起在这个生态圈里往前走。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可能我们的责任跟角色就会比较厘清，而不是说只是在考虑公共媒体本身自己的成功跟失败，也不是为了想要单独为了自己的业务所以去争取什么样的预算。我觉得从这个整个生态圈的角度来看，可能很多我们的角色就会比较明确。另外一个问题我想也是很多人关注，就是华视的这个问题。华视其实对于公共媒体来讲，很多人认为是一个尴尬啦，就是所谓的不公不明，就是你要他商业经营，但是其实又必须负担某种的公共责任。那所以在当时这个民进党在上一次执政的时候有提出所谓负负担捐赠的这样的一个概念，可是事实上这个负负担捐赠其实一直有一些问题的存在那甚至有些是没有给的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华视跟公视事实上是隶属于不同的法规例如说公共电视上是公共电视法，而华视呢其实是有广播电视法，然后华视的这个董事会的组成呢又是公共电视，因为公共电视是他最大的持股者嘛，所以他又是公共电视，是派这个董事进入到华视去担任华视的董事那通常就会是公视的董事长兼任华视的董事长。我这样讲起来我都觉得有点复杂所以华视的问题该怎么去处理，华视的问题该怎么定位，我想这个不是只有公广集团的应该不是只有公共电视的这些推动者或者公共电视本身，我想华视的员工在这十多年来也都非常的焦虑在这些问题上面，外界也很多关心，可是这一次其实行政院并没有去处理华视的问题。你怎么去看这一件事？ 是因为太复杂了不想处理吗？还是说觉得我就已经给你钱了，那你华视是你投资的，那你就应该由华视，就是反正华视的这个营运就是你自己去处理就好，干嘛还要再我给你负担捐赠？修不修法好像也不是那么重要我想现在最大的问题可能是我们整个社会或者政治的团体对于华视的发展跟华视的终极定位可能没有取得共识，这反映在这一次公司法的修法版本里面一方面希望在短时间内能够通过，二方面又希望能够为公共媒体创造最大的福祉，那却没有把华视放进去的一个基本原因。那我是觉得这当然从某角来讲是个遗憾，但是我也把华视的问题呢这样来看，华视的问题呢基本上应该是分两块，如果从定位角度来，一个我们叫做策略定位，一个叫法治定位。那我们如何把华视的体质给它确认下来，这一定要透过法治的定位来找到它终极的处理方式，至少在某个概念上就一定的时间上我们到底要把华视变成一个什么样的体制。那第二个是策略定位，是说我们华视必须自己找到自己的方向，也就是说在现况的法治架构之下，我们如何找出最好的策略来让华视的经营能够有所改善，能够有所前进。那这个是我们华视营运团队跟所有华视员工自己要有的责任。那现在来讲，我觉得政府的确在现阶段或者我们的政治能够有权决定的这些不同的政治力量，可能对华视这件事情没有足够的思考，也没有足够共识。我虽然经过一些讨论，也经过一些协调，但我必须坦诚，
我感觉到这件事情在短期内似乎没办法处理，这可能也就反映在现阶段公司法的修法草案里面并没有这一块。当然我们还要看立法院怎么去讨论这个事情。那我想说的是，的确以华视的角色来讲，在现行的法治架构之下，它不是一个长期之道，因为就算你在策略定位上有如何的努力，它还是会在很多地方产生困扰或者是彷徨的地方。所以如果这一次能够在修法当中有一些更简单的共识能够被建立，这当然是我们乐见。如果没有办法的话，我也希望能够推动第二阶段的处理，而最重要的部分就是把华视这个部分寻求一个社会共识。我希望这个希望是公民社会还有学术团体还有政府组织大家一起来好好面对这个问题。这的确哦，这个其实这个问题一直争议很久了，特别是刚才谈到是整个定位或是认知的这个问题上面是有一些的差别哦。那但是如果没有从根本去解决，那对华视的员工来讲，他都会处在这种不稳定的状态，或者是整体的公广集团的营运上面，它其实的一致性跟脚步都有可能会出一些问题哦。啊，当然相对于这个过去而言哦，这一次的修法是看起来是有进展的哦。不过我在准备这一次的这个访谈的时候，我就打公共电视法修法，然后打行政院，因为我想要看行政院他最后推出来的版本是什么。然后我就查到了一则新闻，是2011年，他是行政院经三日通过公共电视法修法草案，将函请立法院审议。哎，2011年，12年前、13年前就做过同样的一件事情啊。那当时是国民党执政，那时候是院长应该是吴敦义啊，所以他我不知道有没有送立法院，我已经忘了，但是至少没有通过。那这次有要送立法院的吧？哈，就是应该送进去了。OK， 送进去了，送进去了。好，那送进去，他到立法院又会是一个角力的过程啊。那所以这个反反复复其实也蛮多次啦，就是有送立法院没送立法院当然是有差，可是在过去送了立法院还是没有过哦。那特别是又刚刚谈到台湾的这个立法院的制度是届期不连续，所以到明年应该是一月二月的时候如果没有过哦，应该是对，明年一月二月的时候没有过，那这个可能就要重新再来。那还好大概还有八个月九个月的时间，也许还有很多的努力的空间哦。我不知道，就是行政院通过不代表立法院就会通过啦。那董事长对这个法案有信心吗？好，周扬兄其实比我还乐观一点。我是认为这个会期如果没有适当的足够的进展，那下个会期其实要完成审查的可能性也非常非常的低。好，不过我们来回顾整个立法的过程，从公共电视成立到现在26年，那么这个公司法中间一共历经4次的修法。那基本上我们必须坦诚一件事情，而且是所有的政治力量都同意的，就是说这一部法根本不适合现在一个集团化数位化的公共媒体的需求，所以大家都知道要修。那么您刚才提到的在这个修法过程，2011年的确尝试过一个版本，那这个版本虽然没有处理多元族群的部分，也没有处理国际传播的部分啊，特别是国际传播在当时并没有这样子一个发展，所以这个法相对来讲这一次的修法从某个角度来讲，我说是一个涵盖项目更为宽广的一个法。不过我觉得要特别这样讲说它是一个 mission impossible， 但是虽然是如此，我必须讲现在是一个机会点，原因是有两个优点，两个优势的基础可能比2011年稍微好一点。第一个部分就是现在的政府把它放在重要重点审议法案，好，那它是表示至少它应该在重要性上是受到肯认的。第二个部分是这一次在立法院的教育文化委员会，我们接触到很多立法委员，他们都对公共媒体的法制化的重要性感到同认同，所以他们也在积极关注这个法案。我们知道以有限的时间来通过这个法案是有其相当的困难度，但是也因为这两个因素，所以使我们有审慎的乐观。我们也希望公民社会大家一起来关注这个事情，至少能够就我们大家觉得共识的部分，我们能够利用有限的时间在这个会期完成了委员会的审查阶段，如果能够继续进入二读一起完成三读，那当然是大家都觉得非常非常期待。那我只能说我愿意继续在这个道路上跟许多的伙伴一起来推动它。
你刚刚想说我比你有信心，但是我听起来你是比我有信心多了。好的，没关系，就是信心很重要，没有信心大家就走不下去。虽然我们已经十几二十年来都在这边跌跌撞撞，然后几乎没有什么进展的状况底下，不过的确像你刚刚说的啊，就是整个台湾的政治文化是有一些在改变啊，对于所谓公共媒体的认知跟过去是不一样的啊，或是对公共媒体的尊重也比过去强很多，那社会大众对公共媒体的期待也是跟过去是很不同，或是对社会大众也对公共媒体也是有很多的监督力量，只不过一旦它进入到这个法制化的过程，一旦进入到修法的过程，它可能对社会大众事实上距离就会比较遥远远啊，就是他可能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甚至他要失利也不知道该怎么办。所以我想，我们还是要持续的关心这些议题，就是我们还是会把这个议题来透过我们的媒体，透过公库，透过灿烂时光会客室来告诉大家。那也当然也期待大家可以一起来去到立法院，如果未来有一些机会的话，是可以进入到游说，或者是来去表达公众的意见。今天非常谢谢胡元辉胡董事长来接受我们访问。那希望你的信心可以继续的保持下去，你也可以一起有信心。来做这件事情，那我们先说到这边，下次再会，拜拜。